大家好，今天要来跟各位分享由这个 This Model 网站所介绍的一篇有关于木结构的这个建筑的故事。首先你可以看到有一个小孩子呢，从这个木结构这样子溜滑梯下来。其实呢，它是一栋图书馆，木结构的图书馆。那么刚刚那个小孩子所溜下来，就是从这样子的一个方向，从这里溜下来到一楼。那么这边呢是他的二楼的区域，那么可以带着小孩子从这里这样溜下来，好玩吧？其实它是一栋图书馆，那么各位可以看得到下方这个地方是图书馆，那这上面就是刚刚可以给小孩子溜滑梯的屋顶。这个事实上是由这个香港大学的建筑师John Lin 跟一位叫 Oliver， 那么他们所设计的，他们认为说中国人对于这个社区的公共建筑并不是很热衷，所以呢，大家可以他们做了一个图书馆。那么这个图书馆呢，各位可以看到它的内部呢，采光都非常的充分。那么再加上几个凳子。那么就可以来这边读书，而且呢，小孩子还可以在这里游玩。啊，这暗时的时阵，你也看吼，暗时安尼灯光拍出来，安尼金光闪闪。啊，这是因的这个建筑的结构图。所以说，以这个建筑的是地中国地震很多的云南啊，引起蛮好心啊，用起来了，经过。这样子的社区让社区的一个定期活动中心会活化起来，这种建筑我感觉真人性，所以介绍给大家，做回来来认识，多些情况。